好的，各位，欢迎回到 Arena Breakout 暗区突围。所以今天这部影片比较特别，在国际服上面，下一个更新就准备要出一张新地图，叫做电视台。那游戏厂商那边他们希望我来体验一下这张图，然后同时介绍一下这张图的几个特色，还有几把下一个更新会增加的新枪给大家看一下。所以呢，我先说一说我对电视台这张地图的想法吧。它玩起来比较高难度，它有点像是逃离塔科夫里面的实验室 lab。它不是一个新手可以去，但是它确实是一个比较肥的地图。那大家也知道，我玩 Arena Breakout 属于非常非常的新手，尤其又是用手机玩，所以挑战这张图对我来说其实是非常高难度的。但是呢，这也是一种体验吧。大家等一下可以看到我在这张地图上面像一个新玩家一样。慌张失措的失败体验，直接剧透失败了。好，那在开始之前，我们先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张地图的布局。首先，我们见到逃离塔科夫最重要的，当然就是要先看撤离点在哪里。那这张地图呢，有三个撤离点，但是你们会发现这些撤离点都是红色的，也就代表这些撤离点是需要条件解锁才能撤离的，你没有办法直接使用。那我们先说第一个撤离点，电视台大门。这个撤离点是最直接的，它就在地图的正下方，你基本上不需要做任何事情就可以从这里撤离。但是它只会在游戏剩下十分钟的时候才会打开，所以这个算是一个你等到最后实在没有办法了的一个逃离方式吧。所以这个基本上对于刚进去想要搜一些东西就逃跑的玩家来说是不实用的。那我们再来看到第二个撤离点，第二个撤离点电梯，这个撤离点在二楼。这个电梯撤离点呢，也没有什么太多的复杂的事情要做，只有就是它在开局五分钟之后它就会开启了。但是呢，这个电梯撤离点只能够使用一次，然后这个电梯撤离点你需要叫电梯，叫电梯之后你等待电梯的时间会非常的久，根据我的理解是要三分钟。所以呢，这个会是一个相对危险的撤离点。同时你按下电梯之后就会刷出来一批 AI， 而且这些 AI 的强度是比一般的 AI 还要再更强的，等于就是你要搭这个电梯可以，但是你会需要就是稍微做一点抵抗，没有说那么简单按了电梯就可以走了。但这个确实是在这个有在这一张地图上面来说相对简单的一个撤离点，开局五分钟搜完的按个电梯你就可以离开。好，我们说到第三个撤离点仓库区。那第三个撤离点呢，就可以说是最麻烦的撤离点了，但它没有时间上的限制。仓库区撤离点，这个撤离点呢，你必须要去拉闸。那如果你不知道拉闸点在哪里，它基本上是在地图的上方，但是如果你不知道，你去跟的仓库区互动完之后，它地图上也会显示出拉闸点的位置，所以你只要去互动，你就可以知道拉闸点在什么地方。拉了闸之后，一样也会吸引 AI 朝你过来，但是呢，你就可以跑回这个地方，然后直接撤离，这是没有任何时间上面的限制的。所以这样子大家听下来，你可以发现电视台这张地图的撤离其实是非常困难的，尤其是对于像我这种连这张地图长什么样子都不知道的人。我虽然地图上标了三个撤离点，但是我根本就撤离不掉，所以大家等一下也可以在我们的影片中看到。好，那除了这些之外呢，这张地图的布局在画面上大家都可以看到了。那这些地图里面还有几个保险箱，里面呢大部分的保险箱都会需要条件才能够开，你可能需要门禁卡，需要黄卡，但它其实也是有一些免费的保险箱可以直接开的，是在二楼的综合办公室里面，但是 开起来需要等一分钟才有办法打开，就是没有那么简单。那除了这些搜东西的地方之外，这张地图最大的特色有两个，那就是在中间一楼的中控区域里面，首先会有非常多的 AI， 而且呢，这些 AI 会释放毒气，所以在这张地图里面，玩家是需要考虑戴防毒面具的。而且它释放了毒气之后，根据我的理解，如果你在30秒内没有离开这个中控区域的话，中控区域的门是会关起来的，也就是说你会被锁在这个毒气区里面跟 AI 继续拼搏。那毒气的好处是，就算你没有戴防毒面具，它再怎么扣你的血你也不会死掉，它会把你的肺部扣到现在一滴血，但是你不会因为这样子就死掉。可是你要想，同时你还要面对这个 AI 的攻击，所以我觉得防毒面具这张地图应该算是标配了吧。然后另外一个特色就是这张地图上面其实是有 boss 的，它是一个三人组的男团 boss， 那他们可能会出现在中控区，也可能出现在二楼各种地方。然后同时他们除了三只 boss 之外，他还会搭配
一连串的小兵随护跟着他们。那这些 boss 呢，他有可能是单个出，有可能不会三个都出现，但他也有可能会三个走在一起。那三个 boss 根据我的理解是属于游戏里面比较强劲的 boss， 当然他们的装备也非常的好。我看影片有看到有人收到 M110 这些枪。好，那这样子就把这张地图的几个特色跟大家介绍完了。接下来我们就来看我在这张地图里面的艰难求生过程。那同时呢，我身上带了这一次更新希望展示给大家看的四把新枪 ：Groza、Famas、Og 还有索米。所以，让我们来看一下吧。好，那这边大家看到我现在瞄的方向就是游戏内的中控区域，就是那个会放毒的位置。等一下我们就会看到它有放。但是像我现在这个位置是属于二楼，那我们现在用的枪是 FAMAS， 我个人觉得我还蛮喜欢的，它是556的子弹，那可以用三连发，也可以用全自动，它就是弹匣有点小，只有25发，我不确定它有没有更大的弹匣可以用。所以你们现在听到的这个警报就是在释放毒气的警报，那因为我们这个位置是二楼，所以毒气是不会到这个地方来的。所以如果你被控在中央区域中毒气的时候，你其实也是可以躲到二楼来避难的。那我们现在用的这一把枪呢是 Groza， 这也是另外一把这一次的新枪，它用的子弹是9×39的。这个枪我个人觉得它近战用啦，它射速蛮快的，9×39的子弹也蛮痛的，但是后坐力就是有一点大。那这边呢，我准备把这把枪丢掉，然后我们就来用一下另外一把新枪，这个 Og。那 Og 在现实中一直都是我蛮喜欢的一把枪，因为我觉得它长得就是很外星科技的感觉。那这个一样也是用556的子弹，然后这边我们遇到一个 AI。我发现这两把556的枪，我不确定是不是游戏内所有556的枪都是这种感觉，就是它没有太大的后坐力，所以对我像我这样的新手玩家来说，我觉得556的枪蛮好用的。不过这边要先说，我用的子弹都是算是游戏内比较好的子弹，我用的是 85A1， 而且打这张地图到后面我们搜这些 AI 的尸体的时候，大家就可以发现，就这张地图上面的 AI 其实穿的装备都还蛮好的，所以会建议大家要打这张地图的话，子弹至少要带4级以上，你不能带太烂的子弹，不然你打起来应该会有点辛苦。哦，这边又来一个 AI， 然后再用一下 Og。你可以看到，我基本上是属于完全不会压枪的玩家，所以我在开枪的时候就没有在做压枪的动作。那这些556的枪都没有什么上台。好，这边用第三把展示给各位看的枪，这把是索米，然后应该是第四把了，这是这次的最后一把新枪。这个索米用的是9×19的子弹，它有一个非常大的弹鼓。那我个人觉得也是一把近战枪啊，毕竟它是一个冲锋枪嘛。那弹鼓就非常大，你基本上不需要考虑子弹用完的情况。但是9×19的子弹杀伤力在距离是真的有一点点弱，而且同时它的这把枪的后坐力也有一点点高。我个人觉得这把枪就有点像塔维达科夫里面的那个 PPSH， 不过呢，它的好处是它可以装镜。我不知道这个是索米比较特别还是什么。所以你也看，我这样子打那个 AI 并没有死，就是这个杀伤力。9×19确实杀伤力比较没有那么好，而且你看到后坐力稍微比较高，可能比我更会控枪的玩家可以把它控得更好吧，但是我是有点做不到的。哦对，然后这边大家会发现右上角，我后来才知道，到游戏后期我才开始意识到，原来这游戏有流血，就是说我现在带的这个医疗包是不能治流血的。这个什么军用医疗包，它基本上有点像 AI2， 它只能够补血，它没有办法治流血，所以到后面我只带了一个绷带已经用完了，我身上就一直在流血，然后很快就把我的医疗品给消耗光了，这也是我们后来死掉的一个主因。我那时候还想着我带了四包这个军用医疗包，我应该是绝对够用了。你看这 AI， 战地的 AI 非常强劲啊，他们都会穿这些门啊什么的，然后都会预开你。我觉得打他们最好的方式就是这种侧身跟他们偷打这样子。然后这个 FAMAS 的弹匣量就是有点尴尬，25发，这有点少。我这边我赶快再补一点血，但是我这一个军用医疗包才补120滴血而已，其实以我身上现在的状态，一下就用完了。
啊，我们接到这个，这时候我就开始意识到了 ，OK， 不行，我要去搜一下尸体。我还做了一个手术，我连手术包都带了，我这就是不知道那个军用医疗包没有办法补失血。我连手术包都带，我还想说我这一场应该没问题了，但是想都没想到啊。所以我就开始搜这些尸体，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些军这些 AI 身上的装备，其实都还蛮不错的。那我现在其实完全不 care 他们身上什么枪啊什么的，因为这个是测试服的账号啦，我准备是拿来给大家看看这张地图的，我根本不在意里面的钱。我现在只想搜到一个医疗包之类的东西啊，让我能够继续活下去。我还想要带大家多逛一下这个地图，但是非常遗憾的是，这些 AI 身上都没有医疗包，我不知道是我打他们打的太久，他们都已经补血把它补掉了，还是说这个游戏里面一般的 AI 身上就是不会有医疗包。所以你看到这个，这都是属于一般的小兵哦，这些并不是说什么 boss 的随护啊之类的，这就是这个游戏里面一般的 AI， 他们的装备也都蛮不错的啊 ，M16 啊什么，这边可以听到我那个心跳声，知道我真的快数了。但是没有办法，我们需要搜这些尸体找医疗包。对啊，所以这张地图我真的觉得它打起来就是有 lab 的感觉。这些 AI 就是像Raider， 他们身上的装备都比较好。这边我拿了一个罐头，还想说，说不定吃罐头会会回血之类的，但是当然是不会啦。我这些身上这些 AI 身上的装备真的蛮统一的。然后这边我搜这个运动包，然后我还这个时候我还看了一下我的那个身体状况，说哦，我只剩71滴血了，看来是要没救了。就这时候哦，有一个医疗包，可是很遗憾的是它也只是一个军用医疗包。所以你看我这样一打这个药，我直接把它的120全部耗光，但是我身上还是继续在流血啊，这个是没有办法，这个就等于是稍微延缓了我死亡的期限而已。看我身上181滴血，立刻就开始扣非常快。所以到后面我搜了很多地方都还是找不到医疗用品，所以就没有办法了。这边我听哦，有 AI 朝我开枪，我想说好了，算了，我也只能尝试着过去跟他们拼一下，打赢了再搜他们尸体看有没有救啊。但是我们身上估计剩下不到50滴血了吧，被这 AI 碰一下就死掉了。好，所以这就是给大家带来这张新地图电视台，我觉得是一个属于游戏后期的地图啦，比较肥，那危险度肯定也比较高，但是是蛮好玩的一张地图，希望你们大家会喜欢。我是小 J， 记得在底下帮我分享留言爱喜欢，告诉我你们对于这一部影片的想法，我们下次再见咯。